中国驻名古屋总领事馆、名古屋华住中心、首尔华清艺术馆、美国圣路易华住中心、加拿大蒙特利尔华住中心、苏里南华住中心、仰光华住中心、日本总部华侨华人、盐湖城华住中心、纽约华星艺术团部分演职人员向全球的华人华侨拜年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！祝愿祖国青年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，猪年吉祥，新春快乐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事业红火，新春吉祥。春节快乐，猪年吉祥，新春